现在进行委员询问，首先请周春米委员询问，询答时间为20分钟。谢谢主席，那再请主席帮我邀请被提名人吕太郎先生。请吕被提名人。好，秘书长哈，被提名人你好。我想虽然我们在委员会还有很多讨论法案的场合见面，但是第一次在国会殿堂的议场里面来见面，我想这是非常难得珍贵的经验，跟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时间哈。那我想今天还是在这边要很郑重的恭喜你成为霍总统提名的司法院大法官的被提名人。那刚刚你也报告过说你从担任法官大概有26年，时任法官是26年。那在这样的长达26年的时间里面，你担任过司法院的人事处处长，然后担任过法官学院的院长，然后这3年担任这个司法行政最主要的推手秘书长的工作哈。我想可能一个法律人，一个在一线审判的一个审判工作者，有这样的一个历练非常的难得。那今天再来到这个国会殿堂接受被提名人的一个审查，我想对一个法律人来讲，这是一个非常丰富神奇的经验，你认同吧？也认同。好，那我看一下，你是在83年的时候担任司法院司法改革委员会的委员哈。那本席是在80年12月担任法官。那在我担任法官那初始2-3年的时候，整个司法界、司法的系统里面，我们掀起了一个司法改革的运动。那我的印象，当时被提名人就是擎这个司法改革大旗的一个主将了哈。但是当时的司法改革的氛围、跟要求、跟目的，跟现在我们在谈的司法改革是有很大很大的差距的哈。是的。我想当初着重在法官、司法官的操守，当时社会上讲的一句话的是：无钱判死，有钱判生。有钱判生，没钱判死。但是20几年后，我们现在司法改革，我们在讲的，我们在难过，我们在担忧的是所谓的恐龙法官呢，哈。我想这中间的整个社会的演变，还有这中间，当然还是有改革，只是步步艰辛，也没有办法一步到位了。那所以今天你在这边能够荣获这个被提名人，我想也是一部分要来彰显你对司法改革的成就。但是呢，司法的基层的工作者还是对你有一些的质疑，而且是很大声的质疑。所以以下这一点就是我今天要提问的第一点，就是有关于台湾法警，他们认为说你们漠视了基层司法人员的人权，还纵容司法行政官僚教训争取权益的基层司法人员。那我想这个题目，这样的一个质疑，在委员会也很多次被你也被询问到。那当然是处于说台湾在司法院体系或者是在检察系统的体系的法警里面，他们担任的到底是在我们的法院组织法里面的什么样的工作？那我们要给他什么样的权益、什么样的保障？是不是你今天还是可以借用这样的一个宝贵的时间来跟大家说明一下？是，目前我们的司法警察最重要的是体检人犯，还有机关安全，的维护啊。那因为这两个呢，是对机关对被告的人身的安全啊是非常重要的。那我也非常了解啊，法警工作非常的辛苦啊，因为在过去20年内啊，法官的人数哈，那从1200位左右啊，那提高到目前大概2080位左右哈。但是因为受限于总员额法，所以其他配置的相关人力都没有办法提升啊。尤其刑事诉讼法经过多次改造以后，尤其强调人权保障，所以这样子都会增加法警的工作的负荷。所以我们在
减轻法警工作负荷方面呢，那法警同仁啊，他们有成立一个工会哈，那也到司法院来，我亲自呢跟他们深谈，了解他们目前工作的处境哈，譬如说这个人力如何来适度的放宽，那我们除了增加总员额法的修法的这种议题之外呢，我另外呢应该从今年开始，我们也看非核心的法警业务啊，看能不能委办，目的就希望他们工作合理化。那譬如说他们提到法警坐的这个警备车不安全啊，那我还特别请这个我自己还到高等法院呢，把这警备车啊请他们开过来，我亲自来查看看到底是不是有没有他们讲的。那后来呢，要求高等法院呢要去这个监理单位啊，把这个相关的结构啊合理的改善啊等等。那么当然在台中地方法院呢，因为在个案哈，他的行政的一个管理的问题哈，那好像跟他们的院长有一些不同的意见。那后来也有一些几位法警被处分，不过他们都完全按照相关的法令啊考级法令来办理。那么因为法警的这个事务呢，大概都在高等法院就结束哈，高等法院就结束。不过我简单的说，其实对法警同仁的这种辛苦，还有他权力的维护啊，其实我是非常非常在乎的。我想台湾社会是非常多元的，所以就很多的意见上面就难免有冲突，冲突大家就会想到法院去解决，最后让法官来最后的拍板。所以其实司法基层的过劳是普遍的一个很基本的事实啦哈。大家在喊司法改革的时候，其实我们也不能够忽略司法基层工作人员在这部分的辛劳跟奉献。接下来我要做第二个提问了。第二个提问，其实这是我两三天来在司法院大法官被提名人的相关的审查，我一直在提出来的一点哦。那在我记得在三年前，当时总统提名七位大法官被提名人的时候，那时候整个社会我们的审查的声音、监督的声音、大家意见的声音都非常的多，真的是大名大放。那当时的七位被提名人其实也都毫不犹豫哦，就相关的各个社会争议的议题，包括同婚、包括宪法诉愿、包括 FACE、 包括这个通奸要不要除罪化等等的问题，大家也都很勇敢的来表示意见。那我想这是当时的一个社会的氛围，大家期待改革。那这两三年来，我们也看到由司法院这个院长许宗力领衔的这个大法官，他也做出了35件的解释哦。其实相较于以前，这个解释的这个速度还有数量都是大于以前哈。所以其实我在司法法制委员会我也很公开的说，这是我要很非常肯定这个司法院院长的一个很重要的成绩哦。只是说我们来检视这35项的解释。还有包括在赖浩米院长的时代的一些解释，我们都会很困惑的看到，就是说在大法官就这个法律的本身他认为没有违宪的问题，但是呢他会在做一些另外的政策上的指导，包括立法政策上的指导、行政政策上的指导。那这个部分会让我们来犹豫，会让我们来怀疑说，这个是不是侵害到了立法权，这是不是侵害到了行政权。那尤其这个许宗力院长他也很公开的表示他的态度，在他所写的大法官的司法积极主义如何行塑台湾的自由民主宪政秩序，他也很有担当的写出他认为司法应该采积极的主义。那当然我们在这边对于他公开的表示意见跟立场我们予以赞佩，但是当然也要受到公平。所以我在这边我想请教这个被提名人，如果法律本身没有违宪，大法官该不该对立法政策做出指导，要有关的机关来做检讨？是跟委员报告哈，关于这个司法权到底如何来定位啊？如同刚刚委员特别提到有认为要采积极主义啊，透过司法权的解释来改造社会；那有认为要采司法消极主义哈，因为认为司法权最重要在判断，那么因为他掌握的各项的资源不如行政部门啊，所以没有办法向行政部门这样广泛的来讨论。那么这两边呢，各有
优点各有缺点，所以我在我的口头报告里面呢，我特别提到两个基本问题。第一个呢，在大法官解释的时候要注意宪政机关功能最适的原则，也就是说谁来做这件事情是最适合的，功能机关最适合的功能最适合的原则。那要看哪个机关来做最有效率，考虑最周全等等。那第二个呢，我认为大法官的解释呢要在理想当中具备有务实性啊，务实性啊，因为社会的进步、社会的改革是一步一步而来的啊，一步一步而来的。所以，在关于这个，大法官呢，如果这个法律本身没有违宪，那要不要另外再做一个，法案的指导呢？可能如果完全没有违宪疑虑的话，我认为我自己是比较保守了啊。那如果说可能已经到，接近违宪啊，或者是不是很周妥的这种边界的时候呢，那么给一个原则性的提醒啊，那应该是还可以的啊。这是我个人对这个宪政机关权限划分的一个基本的看法。好，因为我本身也是法律人，基本上我对15位大法官我也是非常的尊重，只是说我们做一些检讨，就这个相关的制度的运作这3年来看到的这样的一个数字，我们在这边做一些提醒。毕竟3权分立、5权分立是我们宪法最重要的一个基本的原则。好，接下来我要继续我的第三个提问啊。我想这个也是我们去年年底司法院、立法院大家很认真的、很努力的把宪法诉讼法通过，然后在3年后要实施。那我想秘书长在这个法案的通过的制定的过程当中也付出很大的心力。那我想我们当时其实在审查、在制定这个法案的时候，其实就可以预见将来的宪法法庭因为承载着宪法裁判审查这样一个重要的任务，大量的案件会涌入宪法法庭，事实上那个责任、那个任务是非常艰巨的。那不晓得想请教被提名人，就将来两年半之后的一个宪法法庭的运作，你目前有任何的就是说一个初步的看法，或者比较具体的一个看法？这个刚刚委员特别提出的完全没有错哈。这个因为开启了裁判的宪法审查哈，让个案裁判呢如果有违宪的时候，也可以进入大法官来审查。那这个案件量会比现在多，非常的多哈。可能要2000-3000件，每一年都会有啊。当然，这里面应该绝大部分哈，都不符合可以解释的一个对象。不过我们必须要处理，所以，当然，第一个在司法院本身呢，就将来如果进行宪法法庭的审理哈，由许院长当主席，已经在召集会议啊，来研讨审理细则。那第二个问题就是说，关于我们宪法诉讼法里面呢，为了疏解这样的一个可能的讼言呢，他所采取的，有一些，配套，譬如说，目前的违宪要1/3、1/3、1/3出席、1/3通过，所以很多案件违宪的要1/3，合宪的要1/3，案子就没有办法解决。那么将来呢，都用1/2来决定哈，只要1/2，那应该可以比较快速的解决这个问题。那么当然，再来就是说，制度方面呢，关于裁判宪法审查。其实它是有门槛的啊，它是有门槛的，它必须是宪法重要，或者是呢保障基本权利认为有必要才可以。一般的违法呢，是不可以的啊，是不可以的。那么透过这两个关键来筛选有宪法解释价值来处理。当然还有一点就是关于人力的补充哈，那我们司法院已经在规划，将来宪法法庭呢正式施行以后呢，那可能要调。普通法院的法官了解宪法的来做助理法官来帮忙处理，这样谢谢。因为在一般的法院受理案件，我们在这个分派案件，大概是以他进到法院的先后系数时间来算嘛。那如果说照刚刚这个被提名人提的几个标准，当然是第一个宪法诉讼法61条规定，一定要有个宪法的重要性；第二就是要跟人民的基本权利有关；那第三个这个时间点呢，是不是会以他系数的时间先后，还是说有他的时效性，还是说
这个案件有它标杆性的一个指标，所以我们可以把它挑出来来做一个宪法的，作为一个宪法法庭审判的一个标的，请教于你。这个相关的分案的规则哈，分案的规则呢，可能要等这个大法官就任以后哈，他们自己来因应新的宪法诉讼法的施行啊来定。不过大体上来讲，以目前的制度，大概都依照案件系数的先后，大体上哈，大体上。那当然，如果说影响层面非常广的，而且有急迫的，可能会优先处理。那为什么按照案件的先后来分，还会有一些案件很久呢？这个就是我刚刚提到的哈。那因为有些案件呢，在核宪违宪的边缘哦，一直过不了这个门槛。啊，就是合宪也要三分之二，十个大法官，违宪也要，所以就一直卡在那里，所以案子就出不来啊。大体上是按照顺序先后，不过我相信将来啊，如果社会非常关注或影响非常重大的啊，他应该会有一个例外提早处理的一个机制。嗯，我想在三年前，我们当时在讨论这个司法院大法官被提名人的时候，其实宪法诉愿是一个很重要的指标。那这两三年，我们也确立了、建立了这样的制度。其实，但是还是会担心说，将来实际的运作是不是还是没有办法符合人民对他所谓宪，他是第四审，他能够来最后主张正义这样的一个期待，你会不会担忧？这个其实这个制度要设计，确实是有一些不同的看法。有人会担心它变成第四审了，所以这个地方我们就要特别说明了。第一个，宪法裁判审查呢，并不是第四审，所以它并不就本案来判决啊，这是第一点哈。即使当事人的申请释宪有理由，也是把原来的裁判废弃，发回原来的普通法院去进行后续哈。那第二个问题就是说，并不是违法的判决都可以接受宪法法庭的审查。我刚刚特别报告，它必须要具有宪法的价值或违反的基本权哈。当然，什么样的情况才是具有这样的一个价值呢？我们这个制度是参考德国，德国大概有两种说法。第一种认为说，原裁判的结果已经侵害宪法保障的基本人权的时候，他可以才可以进宪法法庭来接受审查，这是第一个基本人权保障。那第二个呢？不是，是稍微宽一点，就把原裁判的见解把它当成法律的话，它违背了德国的基本法，类似我们的宪法啊，所以不止基本人权，包含宪法其他的比如权限分际等等也可以进来，有两种不同的一个标准。那我们依照宪法诉讼法六十一条的草案呢，应该是包含这两个哈，所以我们看第一个宪法重要性，第二个要有基本人权的保障。那当然，将来如何来筛选，可能在个案上面呢，就变得重要。譬如说，单纯法官的开庭的裁判的情况呢，违背法律的规定啊，违背法律的规定，单纯的违背呢，应该不是宪法法庭。但这个违背如果已经到宪法层次，也就是说在整个宪法程式里面对于法院程序有一些基本的要求，正当法律程序，譬如说这个确定判决呢，没有给当事人陈述的机会就判他败诉啊，这个很明显违背正当法律程序，这个应该到宪法的层次来救济啊。譬如说确定判决呢，允许这个被害人啊，原告呢，向被告呢来请求法律所规定以外形式的损害赔偿，譬如说了哈，这个要洗刷门风啊，所以要叫他下跪啊，等等等这样子假设哈，那这个就不行啊。在目前的损害赔偿的，可能是精简的赔偿、恢复原状啊，或者是道歉而已，你不能够做其他的要求。如果法官判决这样的一个判决损害赔偿内容，他可能已经违背了宪法关于人性尊严的保障，那这个应该要受到宪法的审查等等，所以他也是有限制的。好，那因为时间有限，我最后一个提问，那其实这个也是牵涉到台湾对整个司法改革的一个意见跟想法了。我想
大家台湾社会普遍对于法官的量刑都认为过轻，所以事实上这个就投注在大家就认为这些法官是恐龙法官，也会投注在要求立法者在相关的刑度要提高。所以司法院最近有做一个所谓的刑事案件量刑及定执行刑的一个参考要点，而不是就是一个量刑的准则，而不是像之前是一个要点。那当然这个是不是会侵害到法官依法来独立审判，法官依法来独立来量刑的这样的一个有的权限而有违宪的疑虑，我想之后再来就叫如果那个被提名人有时间的话再给我这部分的书面的一个说明。那我想今天这个机会非常的宝贵，你身为法律人站在这边接受立法院就总统的提名我们来审查，我身为法律人站在这边来做审查也是很荣耀的一件事情，再次恭喜你，谢谢。谢谢委员，谢谢。接着请陈曼丽委员。